在讲之前哦，我先快速把几个东西先讲一下吧，因为我们今天会给各位很多时间做一件事情。那现在我还是一样，快速的把白板上面的东西啊先讲一下，然后，不错，我很想赞美你，但是你先听我讲了好不好？因为你真的是做不错，看得出来。那个。 这边哦，我先因为老师有收集资料，我想说这个东西，因为既然辛苦收集，我就快速给各位看一下吧。但是我还是知道各位因为想要给各位多一点时间啊。那有没有同学可以告诉我一下，我们上次讲到哪里？做作品分解。你问位置嘞？ 这边累，他不会累吗？反正牺牲就牺牲，同学不要牺牲我，对不对？那你怎么现在才发现呢？你怎么现在才发现？这一张还有很多人。好，我是说你怎么现在才发现？他怎么不会先换呢？好，刚刚讲到这一张吗？对。讲过。正题我们讲到哪一张？是讲过了。 那个嘉豪，我们讲到哪一张？讲过了。这张呢？讲过了。这张？这张？那个太好，我讲过对不对？有没有哪个同学可以告诉我一下，我讲的什么重点？我会帮你加笔记分数。嘉豪，要不要讲一下？这个麦克风就给你，你要传给同学，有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就把机会给别人，我再叫。是不是讲过？我讲什么？你只要讲一个重点就好了，没关系的。我来那个饼红可以吗？饼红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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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为你要说没有上嘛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你没有上，你跟我讲出来，你可以讲一下，你觉得我会讲什么话，这样就好了。颜色。没有，你要站起来了，因为拍照拍进去好不好？我这样才能加分的，而且录影才录不到是谁讲。颜色，对，太好了，同学，能给他掌声吗？他这颜色。那个正题，那个加分的就给你，好不好？然后，老师的，你会用传上去吗？苹果的拍照传上去，好不好？等一下他起来之后，你会吗？你会吗？啊，我会怕，刷坏了。你会怕丢用？为什么不给你用？哪个台用坏？来，那个刚刚品龙讲到颜色，对不对？那请问一下，我现在不是放了这些东西吗？这些东西全部是在颜色里面。那现在那个品龙，你可以告诉我们大家，这个颜色里面哪个颜色是最多的？黄色。黄色，你怎么判别？用眼睛。食物蛮难的哦。因为它的面积啊，你可以讲说面积最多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你说看好像蛮难的，就像那个。同学问你说97厘米嘛，你要压对，不然它会自动爆炸，你知道吗？好，这个也是了啊。我上次讲的是它跟鸡蛋的形状是比较接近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同学请你做一件事情好不好？给各位30秒可以吗？请你找出课本里面你觉得它的颜色分布是最好看的图，30秒，时间20秒。那个正题。你不用做，你都会处理。你帮我观察哪个同学最认真，就可以画圈了。来，你出来这边可以吗？没有，你用各组看啊，像这一桌，这一桌你看到最认真是谁？4号，对。虽然他平常最认真，他就画圈了，知道吗？好，接下来这个，一起来看看呢。这个翻到大卫像，对不对？大卫。没有，我等一下给你分享，为什么你觉得它颜色好？那我们讲颜色，不讲形状。另外一边也有。来，那个这位，一样加分。那第3组是谁？好不好？3面都有。那个
对，地图找一个，你是最认真的，然后第四组也要。好，只剩下15秒，好不好？来，第四组你们课本嘞？你课本被抄了。再撞。这个是你说的是都怪别人哦。这个课本是我的。我有基本课本的，建议使用，好不好？这去拿还不是我的。哎，那个。你是不是帮我传给那个没有课本的同学？这边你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哦。那这边，请各位看一下白板可以吗？那个投影幕，那个正题。你不用印在主笔里面，你帮我观察一下，看谁有专心在看投影幕，你就告诉我，然后我会点他，然后就讲了，这样会吗？像第一桌，每一桌就找一位，好不好？这样好。所以你看那组最划算，你看这2个2选1，你看，你要跟他们2个没有来得讲，那个太可惜了。好，再看一下这边有一些联想跟构成，来那个。我现在问一下各位，顺便帮各位复习好不好？那个构成，请问构成有哪4个要素？哎，那个这里不用讲了，那个举手我会打帮你加分好不好？来，那个这一位，那个上礼拜睡着，不是你要站起来啦，因为我要那个请他拍照顺便录影。哎，那个分给他麦克风好不好？那个嘉豪，把麦克风传给你，先报一下号码。对。孩子，答对1个，还有3个。我刚才讲4个啊。哦。哎，这讲1个。哎，对，孩子颜色这2个啊。构成。不是，构成有4个了。空间。啊，对，说话嘛。我17号。17号，顺便把名字讲一下。那个材质、颜色、形状跟那个空间。那个，你完全没办法入镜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的背景全部被挡到了。对啊。哎，那个拍照同学非常生气哦。没关系啦，那个这样就好了。来，这边再请大家看一下。这边有个东西哦，我要跟各位讲一下，这个东西有没有同学可以告诉我怎么操作的？因为这边应该2位可以吗？你有没有分享一下怎么操作？可以吗？哎，那个麦克风借一下可以吗？这次你不要学他好不好？哎，这个正题，只要站起来讲的就加2个圈，麦克风啊，不是要拿手机。哎，那个同学要给他掌声好不好？对啊，站起来就2分，没站起来就加1个圈而已。然后同学如果都看你的话，我就加3个圈，看你有没有办法吸引同学。对，开始。就按那个选择答案。选择答案，然后嘞。当然绿色的那一个。然后大家绿色那一个。然后就会图片，然后就把它截取下来。对。美女，你违规了，那个正点要把那1个圈涂掉。哎，那2个圈，因为没有超过半数。如果你在讲的时候，你的同学超过半数以上都在看你的话，会再多给你圈，好不好？那个圈代表什么意思呢？1个圈我会加平时分数10分，这样了解讲意思吗？好，我会从这次开始做一些调整。那个他是你这一组，结果他在分享，你在弄你的东西，这样非常不尊重，你知道吗？这礼貌的问题。好，这边也是一样啊，这个我就不再讲啊，我就快速讲一下后面。这边呢，有没有哪个同学可以告诉我，哪一只狗的颜色最好看？不是形状，是颜色。没有，他先举手了。你知道为什么拿麦克风吗？因为你要站起来拍照，你知道吗？表示说我上课有在互动。哎，你就先讲左边还是右边？然后左边左边的第1排第几只，还是第2排第几只，第3排第几只？这样好不好？左边第1排第2只，所以是左边第1排的第1只。好，那它为什么颜色好看？个人喜好。
那你跟那个丙酮讲有多差？我看得出来，它就是颜色比较多。哎，还有其他同学吗？哎，请坐，这个一样帮他画圈好不好？哎，你也要。哎，对，这两张图。哎，这样好不好？这样子好像没有办法拍到个脸，有没有什么办法呢？哎，粗略好了，跟我站在一起这样好不好？虽然我们之前有一些嫌隙，但现在已经变好了。我很想勾着你的肩膀，但是没办法碰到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怕会骚扰对方。哎，开始了。左还是右？然后右边哪一个？上面的旁边白色那个。讲得太专业了，你都右边是第一排的第二只，这样好。好，这一只。好，请问一下那个同学，刚刚第一位同学分成这一只好看跟这一只好看，请问一下，你觉得左边这只好看还是右边这只好看？我们调查一下好不好？在调查之前，先请问一下，你觉得第一位的得票数会比较高还是第二位？就是他是第一位，然后请问一下，你是根据什么？你认为第一位的颜色会吸引大家选这张图？颜色的比那个颜色。你觉得第二张好？这题觉得第二张好不好？那我们先调查一下，你一定要举手哈，你不举手的话，我们就没办法帮各位测一个标准。你觉得这只比较好看的举手一下，不是这一只，是这一只的颜色比较好看。你现在拉票就对了。哎。哎，举好了，我要请那个谁帮我点。这是第一次吗？那个季雪，你可以帮我点一下有几票啊？有没有？哎，第二支那个季雪帮我统计一下。哎，正题，哎，你不选这支不举哦？季雪这是几票？你速度很快的呀，是因为滑手机滑惯了，所以我发现你那个手的感觉是跟人家不太一样。你知道吗？那个老人家滑手机，他是用搓的，你知道吗？就像戳洞一样。像我这个年纪的是左右上下滑，你们这个年纪就不知道那种手是很神奇，它有这样滑，有这样滑的。刚好这样，还是我搞错了？还是那个这只手用上了，只好用其他的手。真的吗？好，这个回去了。哎，这题都有加分哦。对，刚才讲了。好，接下来这边就更多了哦。然后老师讲一下了，左边跟右边，请问一下，这两张图你觉得它最大差别在哪里？跟颜色有关，会加分，好不好？举手回答。我们应该请后面的老师啊，那个你们想听后面老师分享他的答案吗？你完全都没有理我。刚后面老师有回答，想回答，你如果没有回答的话，我就把机会给后面老师了。哎，你站起来只能画一个圈而已。好嘞，那个在这里用麦克风，因为大家听不到。你这样后面听不到了，真的。老师在录音，完全听不到。你就讲刚刚那个就好了，这是个关键。你可以帮他讲他刚刚的话，因为他非常害羞。那你的钱就给他了。哎，你把他讲一次，对，讲一次就好了。哎，那个摄影，你有听到他讲话吗？没有。没有。右边比较深，左边比较浅。右边比较深，左边比较浅。请问他看到了什么？对。暗色系跟亮色系，请问一下，左边是暗色系还是右边是暗色系？右边是暗色系，你确定吗？你根据什么判别？我们通常都会讲左边是什么？寒色系，冷的色系，右边是暖色系。所以你会发现，这几只看起来，你会不会觉得它比较怎样？好看。不是好看啊，就是它会感觉比较安静一点吗？还是活泼？活泼。右边的你会觉得这几只看起来比较怎样？活泼。你看一下这只跟那个我里面最喜欢这一只了。真的吗？
请问一下，你喜欢他跟我喜欢的有什么不一样？不是啊，我是说你喜欢他是因为什么？长得丑。好了，你看一下这边这两只哦，这一只的感觉跟右边这里的感觉，请问一下，你觉得它跟哪一只的感觉是比较接近的颜色？对，颜色。你觉得从这只来看，跟这边，你觉得它跟哪一只是比较接近的？第一排第二只这一只吗？没有。你看一下，它背景是蓝色，它这里是什么？橘色。那这边呢？背景如果是暖色的话，你要找一个有蓝色的，所以比较可能是第一只或这一只，这样可以区隔吗？这边呢？我找了一大堆狗的图案。这两只哦一样，你会发现左边是什么？暖色，右边是蓝色。那我给各位大家快速看一下，我们等一下要做一件事情，那个正题你跟画花纸分开好不好？不同颜色。不是，让大家看一下有哪些颜色啊。等一下会给你分纸张，那请你啊要做一件事情哦，你看一下，请问一下，这条狗第一层是什么颜色？最上面，如果说它是最外面的话，你觉得它什么颜色？黑色。黑色。你会发现到白色这一层还有什么？灰色。有灰色吗？咖啡。哦，咖啡色，再来黑色，再来是紫色。底色是什么颜色？白。啊，底色是白色。哦，对了，最外面是白色，那个它这一层是什么？绿的颜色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看看这张啊。我们用这一支来看好吧？我先讲一次，如果你有看我像我这样讲的话，我也会帮你加分。第一层，如果说我挑一个比较颜色层次比较少的，我用这一支好了。第一层你可以发现它是舌头颜色，如果说是什么粉色系，第二层黑色，第三层白色，第四层橘色，第五层就后面这一块什么有点淡的橄榄绿色，这样对吗？好，那现在我们画一张，请同学分享一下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挑一张讲一下纸张的层次，可以吗？加分。你加分我是会加的。你要麦克风吗？不用麦克风，但是你要喊大声一点。你怎么那么内向？我以前蛮内向的。笑得蛮残忍的。哪一只？这个你。鸭脖色的哪一层？第五排第一只，左边右边。右边这一只，第一层是，第二层，第三层，第四层。对，没有错。那个拿麦克风的，你可以挑其中一只，或者是讲他刚刚讲的。真的吗？这我蛮羞辱你。好，来哪一只？第三排第一只，左边右边。左边。第三排第一只这一只。第一层。白色。黑色。啊。第一层。哦，黑色也可以，因为它跟舌头很接近的，它可能是鼻子黑色最前面，对不对？第二层。红色。好，可以。第三层。白色。第四层。绿色。这样会冷吗？请各位看一下墙壁这边的话，这是之前一个班级做的，有没有看到这个？它这边割了很多层，我等一下会给你的大小也像这样子，然后上面你可以割4个小的图案，你也可以割2张大的图案，但是你要割像这样子狗的话，可能割不出来，因为它会透出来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那等一下会给各位这样的纸张，我需要示范一次给各位看吗？那我就不好意思，其实我蛮内向的，既然都要示范的话，对吧？好，我来示范，好不好？那个，既然你拿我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你可不可以帮忙一下？我可以帮忙。因为我要把镜头切换一下。切换不了。好，找到了。来，我要把它切换上去，会吗？开 WiFi， 先叫你试了，12671度的。开 WiFi 之后，为什么没有反应？来，那个，你先帮我把纸传给同学吧，这里帮我把纸传给同学啊。可以啊。
2个人1张可以吗？啊，顺便这你帮我发那个刀片好了。我先切换一下那个镜头啊。发给同学了，2个人1份就对了。好，我想到了，2个人1份，知道吗？那你要怎么分会比较快？哎，那个问一下同学啊，你这样分对吗？你帮我一下。哎，对。给2个人7张就对了。啊，分好了。啊，对，就像这样子了。这桌先把它切1半可以吗？2个人1份，然后那个拿刀片一下过来。撞你！没关系，他那边有我这边也有一台。啊，我们就这边有一台。好，在讲这个之前呢，你这个作业，1个作业。哎，你要按，你知道怎么调前后？知道啊，知道。来，那个请同学看下前面好不好？哎，我等一下接你。哪一个正题？你帮我忙好不好？因为我要看荧幕，又没办法看同时看同学，所以呢，我们先做一件事情，你帮我观察一下，如果同学没有看荧幕的话，可不可以帮我告知我一下，看是哪一位？那个第4桌，请你不要用你后面的身躯看着我，可以吗？就可以了。在正句就可以了。他如果超过3秒都没有看我这边，他就直接换一个叉了。他如果有圈就把圈涂掉，好吧？你知道这种是尊重，你看你这位仁兄，他拿了很久，对吧？哇，拿的超正的。哎，这个是上一次作业对不对？这张作业你要还给我，因为我要挑班上大概3到5件同学要帮你把作品标起来。如果你没有给我的话，你这个分数嘞，我就会把它调成0分，这当做你没有交。还有第一个作业如果你还有印象的话，你们班真是很特别哦。这个作业是封面你们班就几位缴交而已，其他有些都没有缴交。所以你们班也在想说，老师到底会不会注意这件事情？我跟你讲，我都记得这件事情，了解吗？好，这张纸像这一位，他是不是全部都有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这一组那个7号跟2号，这个你可能要再把它加强一下。那这张就可以交给我了，这样了解吗？我就把你搞起来，好不好？你要睡着了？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请你把这份作业交给那个肖老师，因为要请他统计，可以吗？那个7号拿去吧。为什么会有这个？啊，这也可以讲。请问一下，问多一个同学啊，请问这个巧克力为什么它要用橘色当成它的包装？几乎比较明显吗？应该不是。比较。比较亮吗？不是。比较显眼。比较显眼？不是。那有可能啊，看起来比较好吃，谁讲的？哈利。你这话是讲我真的不尊重。你帮我拍照。这边上面看得到吗？好了，超明显。你当然要保护当事人，好不好？我这个相机没有马赛克，如果有马赛克，我就帮你再照一次。其实有马赛克了，你知道它马赛克，你知道吗？帮你照一下。如果发现马赛克，看不到。好。马赛克。谢谢你，还蛮骗我的。好，这个我们讲到一件事情，你可以发现，因为它是吃的。那就像西瓜一样，有没有？你们发现西瓜，然后它上面罩一层玻璃纸，请问它用什么颜色玻璃纸罩？透明的。透明干嘛用玻璃纸？红色玻璃纸。好，我讲了可以吗？谢谢。你要尊重他，因为怕他会受不了。因为我这个机器在他手上，你要怕我摔了。好，接下来这边的时间哦，这边有几种颜色的纸。等一下嘞，你的纸张不是这么真的高一点。
不是这么大一张，请你把它裁成一半好不好？因为老师的框哦也没有那么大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请你把它裁成一半之后，然后请你排好顺序，然后在上面做切割，好不好？那因为我示范是给各位看，所以我就不拿完整的纸，可以吗？我就拿普通的纸，好不好？太高了吧？太好了，没有普通的纸怎么办呢？全部都录下来了，声音很。好，我拿这一张好了哈。那我先示范一次给各位看，可以吗？那谁要帮我拿麦克风呢？帮我拿麦克风，就这样。不是，我讲话，别在他旁边，别怕后面听不到。哇，你就麦克风。好，那个第一层是什么颜色？白色，假装白色。第二层是黑色，对不对？我先把这两张放在一起。那现在呢，请你把它固定起来之后，请你要做一个切割。我现在不是有这么大一块吗？是。请你割其中的，你要先设计好不好？假如说我今天，我先大概画了。你的图案至少要3个图案，你可以画很多个图案，好不好？那假如说我今天决定这样设计，这个设计呢，我决定这样设计。好，我现在是大概而已，请你看一下，你不一定要跟我一样，好不好？好，我是这样设计，好不好？现在我把它割开。现在有几层纸呢？请问各位？什么？我要去睡觉。看我的脸照得一清二楚。好，现在因为这个纸张是用回收纸，所以你可以发现第一层是白色对，第二层是黑色，但是折过来在我桌这一层应该也是白色，但是因为我用回收纸的关系，那现在请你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请你去构思一下，请你调出7种不同的层次，就像我刚刚讲那个狗的层次，对不对？然后请你至少要有3种不同图案，现在这个图案是中间打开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，假如说我今天用的是。好，它的变化事实上就不太一样，这样看得出来吗？你会发现它不太一样。好，那现在请问一下，这个折法跟这个折法有什么不一样？请问各位，有不一样？你会发现它是怎样？3个开1个闭，这个你看是开。那如果说我把这个纸怎样这样卷的话，它是不是就更不一样？这样看得出来吗？所以它除了颜色之外，它还做了什么事嘞？它还做了形状。那请问它差了什么？材质跟空间，空间有，你会发现它空间出现。所以你的作品请你包含一开始构成的前面的4个概念，好吧？构成，再来什么？我讲构成之后讲了什么东西？比例。所以我割有比例吗？我刚刚随便乱割，几乎没有什么比例。如果说我今天设计出来是3:5，如果这边再设计成非数列，你就按照这2个概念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好，我现在给各位的时间会比较长，你有半个小时的时间，然后我会请小老师把你的作品拍完照之后传到做8次空间上面去，然后你那个之前第1个作业还没完成的，请你利用下课时间跟这段时间把它完成，有问题？啊？没有，就是我们之前这一张好不好？这一张这样了解吗？这一张等一下交给我好不好？那你的时间原则上我不会去干涉你，但是如果你都一直发呆没做事的话，会蛮花你时间。因为我们1点10分的时候，我会花15分钟请各位分享，会用那个机器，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有问题各位？没有。好，那现在时间就要交给各位了。这些纸张啊，有一张纸非常厚，那是白色，所以我们统一一下，请你把白色放在最下面，因为它会比较厚，这样可以吗？有它比较厚，好不好？那现在这是 A4 纸张，请2个人1份，请你把它裁切，好不好？我前面有刀片，这个没关系啊。
前面有刀片跟剪刀，还有双面胶，所以剩下的半个小时时间就是你的了。如果你是最先完成有符合概念的话，老师就会直接把分数评一下了。对，交错起来。